到一个直线，把坐标平面呢切开成右半平面跟左半平面。那现在我们如果给你两个点 A 点跟 B 点，那他问你 A 点跟 B 点这两个点如果在 L 直线的同一边，所谓同一侧的话是指通通在右平面或者是通通在左平面。那一侧的话呢是指一个在右边的半平面，一个在左边的半平面。那你应该怎么去判断哈？第一个我们来想一下，如果 AB 在 L 的同侧，在 L 这条直线的同一边的话，那我可以怎么样来判断 A 点跟 B 点如果在它的同一边的话，它有没有告诉你说它在正的那边还是负的那边？没有。但是我知道，如果在正的那边的话，我把 A 点带进去方程式里面去 ，AS1、BY1 加上 C， 就是 A 点带进去。如果在正那边的话，带进去这个值会怎样？正还是负？正的，对不对？如果在正那边带进去会正的，如果在负的那边带进去会是负的。那同样我把 B 点带进去 ，B 点带进去的话是 AS2 加上 BY2 加上 C。如果它 B 点是在正那边，那带进去为正；在负那边带进去为是负的。那现在题目告诉你，这两个在同一侧，同一侧的意思是说，同时在正的那一边，或者同时在负的那一边。那我刚刚讲，同时在正的那一边带进去都是正的，同时在负的那一边带进去也都是负的。所以我把带进去都是正的两个相乘，正的跟正的相乘还是正的。但是如果两个都是负的呢？负的跟负的相乘还是正的。所以从这边我可以知道说 ，AB 如果在 L 同侧的话，两个带进去都是正的。同理，那你知道这个意思之后，举例 AB 如果在 L 的一侧呢，那带进去了，带进去的话一正一负，那带进去一正一负的话，我把这两个数相乘会怎么样？负相乘一正一负相乘，负啊，等于会怎样？等于所以就是说，在一侧一个在正的，一个在那边，所以负正或是正负两个相乘都是怎样？都是负的。所以从同侧一侧的判断呢，我可以知道。不过这边有一个比较特别的地方，比较特别的地方。有时候我们在测验的时候可能会这样的方式来告诉你。第三种情况。如果我告诉你 AB 这个线段呢，我有 AB 两点嘛，那 AB 两点连接起来是一个线段。他说这个线段跟 L 有相交。刚刚一侧同侧我们知道怎么判断，那如果相交怎么判断？一个直线 L 在这里 ，A 跟 B 一个在这边，一个在这边，连接起来会不会有交点？会。还有一种情况也会有交点。如果我 B 点刚好在 L 上面 ，A 点刚好在这里的话，这是 A， 这是 B 点，这样会不会有交点？会。如果 A 点在这里 ，B 点在这里，这样子会不会有交点？会。所以从这三种情况来判断的话，你会发现，第一种情况 A 跟 B 一定在哪一边？异侧，是不是不同边嘛？所以 AB 在异侧的话，那表示说我带进去的是 AS1 加上 BY1 加上 C， 什么 AS2 加上 BY2。加上 C 应该怎样？小于0，因为在一侧嘛。可是如果第二种情况的话，这个 AB 和这个 AB 到底是同侧还是异侧？这个很难讨论，对不对？但是有一个好处，注意看哦 ，B 点是不是在 L 上面？那直线 L，AS 加 B2 加 C 等于多少？0。所以如果 B 点在 L 上面的话，这个值带进去会多少？0。那不管这个是多少。乘以这一项的话，任何数乘以0还是0，所以这个一定会有一个等于0。那说那如果第二种情况呢 ？B 点带进去我不知道是多少，但是 A 点带进去会多少？0，所以这一项会0，所以乘以后面不管等于多少还是0。所以如果它跟它相交的话，一定是小于而且怎样等于0。所以跟这边不一样的地方能够分别吗？可以。好，把它抄一下。